庆祝结婚26周年。TVB 老戏骨吴岱融和妻子享受二人世界拍恩爱合影。TVB 老戏骨吴岱融和妻子已经相爱多年，原来最近就是他们夫妻俩结婚26周年的纪念日。他们两人选择出去享受二人世界庆祝，两人还拍下恩爱合影。吴岱融和妻子一直都很恩爱，尽管以前经常要到处拍戏，但是两人却很享受这样的生活和工作。两位都是艺人，所以更加了解对方的感受。他一直都很爱妻子，财产大权都是交给了妻子，近年还在马来西亚买下豪宅送给妻子。原来最近他们夫妻俩迎来结婚26周年的纪念日，他们夫妻俩一起出去吃饭庆祝，两人一起脸贴脸开心合影，妻子小鸟依人般靠在吴岱融身上。这一晚他们相当高兴，两人拍下了多张恩爱合影。他们在一个风景很好的餐厅吃饭，外面可以看到很漂亮的夜景，至于食物也是不错，重点是夫妻俩可以一起喝杯啤酒庆祝，夫妻俩这样的相处方式真的很好。近日他们夫妻俩还晒出了温馨的全家福，他们夫妻俩很少主动晒出儿子，这次就难得晒出全家福。看来最近儿子也是回到他们身边一起生活，相信最近他们一家三口一定过得很开心。吴岱融是圈中出了名的爱妻，如今两人已经迎来结婚26周年了，希望以后两人能够更加健康快乐生活下去。